从一路荆棘盼到天光，透过云的缝隙，渺小的却直面风雨，独行使命，留下坚定背影。乘风吧，唱演一线之歌的黎明，前行吧，未见之旅等待我们开辟，续战吧，见证光明爱用交织搏击，守护吧，理想炙热如炬，倔强的光照亮了梦开启的方向，不再彷徨，那是你我此生的信仰，迷雾消散，找寻心底呼唤的答案，每一刻义无反顾起航。从企业的合规性出发，这里面有很大的风险。罗老师，您说的这些我都知道，可是现在我陷入两难了。我虽然身为公司的总裁，可这么大的事情我做不了主啊。答应他，你现在就去找这个投资人，就说我们现在就调整内部算法，设置进入门槛。董事长，老罗，这件事情啊，我反复的考虑了，应该不属于是刑事犯罪，最多也就是一个违规罚款。但是这个也是以后的事情了，因为知道内部算法的人并不多。如果今后如我们所愿，那么所有的客户量还有效益都将大大的提升，那罚的款又有什么呢？所以我认为这个买卖是非常划算的。中国不是有句俗话吗？叫舍不得金子弹，就打不了金凤凰。市场就是这个道理，稍纵即逝。如果在市场中你还左右的摇摆，那你将一事无成。所以，我今天要求您二位，对于今天开会的内容就不要对外扩大了。穆恩啊，你是个聪明的人，你知道该如何叫下面的人完成任务，同时又不能让他们知道我们的目的。董事长，您真的不再考虑一下吗？我觉得你不用顾虑那么多，这件事情是我审核决定的，你只需负责完成实施就可以了。明白。你怎么又来了？有一件很棘手的事情，我必须得要来跟你通报一下。什么事情啊？你的一位朋友，赵继凯。他不是我的朋友，谁跟你说他是我朋友的？好吧，反正有人告诉我，赵继凯他什么？怎么可能？怎么回事？其他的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他义无反顾地去自首，就像飞蛾扑火一般。我还知道，自首之前他去见了一个人，应该就是这次会面，他才突然做了这么一个决定。吴律师，到底是谁委托你来跟我说这些的？一位姓李的美女律师。他既然来主动找我了，看样子应该是什么都和他说，行吧？那他让你来找我，到底要干嘛呢？
李律师他说，他自始至终都知道，赵先生的心里只有你，而且他这辈子只围绕着你。你应该是了解赵先生的，大蛇打七寸。他之所以能够这么义无反顾地去自首，一定是有人拿你来当筹码威逼他，而这个人，你一定认识。他说，如果说你对赵先生还有一丝的怜爱和感情的话，请你为了赵先生，哪怕只有一次，说出你该说的。我想知道，你也好，你背后的李律师也好，你们凭什么认为就能劝得动我呢？钱女士，我知道想要劝动你很难，但是我作为你的辩护律师，我必须要尽最大的努力去为你争取最大的权益，我必须得要试一试，而且我必须要让你看清楚你在本案当中真正的位置。我要阻止你感情用事，被人利用。真的是天意啊！虽然我没有见过他，但是我能感觉到，他应该挺爱他的。其实他俩挺像的，他俩才是那种感情用事的家伙，会为了那些看不见摸不着所谓的爱情义无反顾。哼，太傻了，实在是太傻了。你要知道，在这个牢笼里面，只要失去自由的每一秒钟，那都是煎熬。我知道，他是完全受不了这苦的。我打断你一下，钱女士，既然你已经知道了，那你就说吧，不要让他去替别人背黑锅。你要让我用那个人去换取他的自由，我想告诉你，我做不到。果然如此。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李律师都猜到了。他说赵先生始终都是活在自己编织的一个美梦当中，这个梦始终都是围绕着你。他甚至想过等这一切结束之后带着你去远走高飞。你知道吗？李律师他非常的羡慕你，因为他始终没有在这个梦里，而你却不费吹灰之力就得到了他这辈子都无法企及的东西，可是你却并不在乎他，并不珍惜，哪怕是他现在身陷囹圄，没有了自由。谁跟你说我不在乎他？但是在乎并不代表说我要出卖一个人去保护另外一个人吧？好，那你就说一些你认为你能说的话，不要让赵先生的付出看起来像个笑话。你要知道他的事情我始料未及，我能做什么呢？你让我想想，我不想亏欠任何一个人。你早已经脱胎换骨，那些陈年往事，哼，就让它过去吧。这一切或许都是天意，我能说什么？行吧。既然他都已经派你来了，我就给他一个机会，也让他知道一下什么叫听天由命，什么叫彻底死心。我这儿有个地址，你一字不落地传递给他。请说。还要让他记着，不要抱任何希望。怎么选在这儿啊？吴律师，您天天不是看守所、监狱，就是法院、警局，我专门为您挑的这个地方，
清静清静，净化一下心灵，我们才能记得自己还是人。他就只说了一个地址。就是这儿。这么说，你真的想离开汇泉？我有种预感，大厦将倾啊！我不想被埋在地底下。那就相信自己的预感，就离开吧，我支持你。我不是一直说吗？这个工作呢，你开心就做，不开心呢，那还不如回家做自己喜欢的事情。啊，对了，我还没跟你说，前几天，安妮约我见了一面。他说，汇泉有问题。他倒没明说，安妮原则性很强，她不可能跟任何人透露关于案件的事情。但我从她的态度中隐隐约约地感觉到，汇泉出事了。那就赶紧离开。即便是以后有什么问题影响到你，不是还有我吗？我不能因为我个人的问题影响你的前途。你肯定还有上一步的空间和机会。老罗，你看我们都这把岁数了，就不能再对不起自己了。最近呢，我也想了很多。你看，就像咱们俩的事儿吧，小婷到现在还不知道。哎，要不找个机会跟她说了吧，公开算了。啊，小婷，你回来了。我终于想起来你是谁了。啊，小婷啊，叫许阿姨。爸爸知道，你看见了书里的照片，你没问，爸爸也没说。没错，照片里的人就是许阿姨。小婷，我们正式认识一下吧。这样，来，握个手。小婷，你怎么回事啊？你怎么这么没礼貌啊？我能站在这儿听您讲话，已经是我最后的礼貌了。爸，您从来没有因为一个外人这么凶过我。我把这个家让给你们。小婷，喂，小田儿，怎么了？安妮姐，我爸刚才在家里跟一个女人幽会，他还为了维护她跟我不高兴了。因为这个事儿啊。我看你哭得太大声了，我还以为你受了什么委屈呢。小婷啊，这个事儿呢，我早都知道了。是这样，你先冷静一点，你先听我说啊。我知道你现在一时很难接受这个事情，但是罗老师呢，他也得有自己的生活，毕竟师母她也已经走了很多年了。而且从法律的角度上来说，罗老师他属于一个独立的个体，并且又是丧偶，他没有什么阻碍，这一点你一定要好好听我说的啊。你想想，以后如果你出嫁了，罗老师他自己一个人在家，你肯定会担心他有没有吃饭，身体健不健康，生病了会不会有人知道，对吧？所以小婷儿，罗老师这件事情，
姐姐这边呢，就是劝你不要太难受，你慢慢去接受啊。可是姐，我是真的一时没有办法接受。小田儿，我知道这个接受呢，肯定是需要一点心理的过程的，不着急，咱们慢慢来啊。但是你好好想想，咱们身边呢，总有一些朋友，他们喜欢把自己的想法强加在别人身上，你会不会喜欢这种朋友？不喜欢。而且我们的父母呢，也像我们的那些朋友一样，都是平等的，对不对？但是姐，我其实可以接受，只是太突然了，我就是气他瞒着我。我就知道你是一个明白的姑娘，你也已经长大了。哎，你现在在哪儿啊？我在公园里，刚刚跟他不高兴了，我就自己跑出来了。哎，你赶紧回去吧，罗老师该担心了，都这么晚了。姐，你放心吧，我自己冷静一会儿就好了。哎，小天儿，要不这样，我现在手头有点急活，我跟大伙儿请个假，我过去送你，你把地址发给我啊。罗小婷是吧？啊，来，把电话给我，我跟他说。小婷啊，我是你何大哥。你看这样行不行？我让那个张小北去找你，然后把你送回家。哦，那行，那我一会儿把定位发给安妮姐。女人受了委屈啊，就得男人去哄，这叫一物降一物。看把他给能的。听说你遇到点事儿，还不是我爸的事儿。要我说呀，你就是被宠坏了。其实小婷，你特幸福，我真的挺羡慕你的。你看看我爸病了这么多年，我妈走的又早，后来我姐又牺牲了。你根本就不知道我跟我爸过的是什么日子。家里面就俩光棍儿，没个女人哪儿叫家呀？所以这些年，就这么对付着凑合过。我爸要是还在的话，他要是真能找到他自己的幸福，我特替他高兴，真的。你说我们年轻人，父母一辈子为了我们。等他们老了，我们还要去约束他们，我觉得有点自私了。小北，我发现你变了。变了吗？变了。啊，咱们得有正事儿嘛。我最近正准备考辅警呢。你要去当辅警啊？之前我干了那么多混事儿，想要直接当警察，可能有点不太现实，所以我就想先从辅警干起嘛，至少我能离我姐近点。哎，还有件事儿，梁颖还记得吗？我昨天跟她打了个电话，我跟她说了，我说我已经找到我自己正确的人生。她说她也找到了一个适合她的地方，也做着有价值的事儿呢。那太好了，我也想衷心的祝福他一下，希望他能忘掉过去那些不幸，好好重新开始。你就不想祝福我重新开始啊？
小婷，坐。爸爸刚才失态了，向你道歉。爸，我就问您一句，您和许爱玲到底是什么时候开始的？是我妈妈活着的时候吗？在你妈妈去世之前，我和你许阿姨没有做任何对不起她的事情，这一点，我可以以你妈妈的名义向你发誓。许阿姨也说了，如果你无法接受我们之间的关系，她可以退出，这是她的真心话。爸，不用。你们要是真心想要在一起的话，就请他来家吃顿饭吧。我们正式认识一下，顺便我也跟他道个歉。刚才安妮姐跟小北都已经劝过我了，我觉得他们说的对，我就回来了。应该道歉的是爸爸。爸爸感谢你，感谢你的理解和包容。爸，您没吃饭吧？我给您煮饺子去。哎，好。小婷啊，爸爸想问你一个事儿。您说。你跟张小北跟您和许市长肯定不一样，不过未来怎么样谁也不好说，咱们父女俩一起努力吧。你之前怎么突然回来了？哦，今天有人给我发了个私信，说咱们家煤气泄漏了，然后我就赶紧跑回来了。私信？谁发的？我也不知道，是个陌生账号，不过现在已经注销了。我之前还把这个账号发给安妮姐，想让姐帮忙查一下，但是安妮姐没同意，说是不能以公谋私，跟平台查这个账号，而且也没有任何证据指向有人涉嫌违法了，所以现在只能当做恶作剧处理。哦，我知道了。爸，哎，我多句嘴啊。哎，您看，您现在还在汇泉，许阿姨的身份毕竟有些敏感，您看您是不是？爸爸知道你想说什么，放心，爸心里有数。其实，你回来之前，我和你许阿姨正在商量怎么离开汇泉。那就好。啊。艾琳，我正要去参加一个活动，小婷怎么样了？啊，没事，已经回来了。她对咱们的事也不再坚持反对了。小婷是个好孩子，你不应该那样对她。我给你打电话是想告诉你，小婷今天突然回来，说接到一个信息，家里的煤气出了问题。这事儿我越想越不安。这种感觉以前也有，很准确。老罗，我觉得你是不是想太多了？不，你不明白，我要从汇泉辞职，马上离开这个是非之地。老罗，这个事情啊，我们今天已经讨论过了。无论你做什么决定，我都全力支持你。我以后的生活，只要你和小婷好，其他的都不重要。听到了。好的。好，挂了啊。
尊敬的董事长，我很遗憾自己在这个时候向公司正式提出辞职。在递交这封辞职信时，我的心情非常沉重。如今公司的状况需要大家竭尽全力。由于我状态不佳，个人的一些事情已经影响到了我的工作，感觉自己无力为公司做出相应的奉献，因此恳求允许分开，望董事长能批准我的辞职。我非常感谢董事长对我的赏识，最后祝愿慧泉能够成为您心中的样子，也希望慧泉能够绝处逢生，走向光明。小戴，哦，厉害了，哦，有引导了。你好，他们人呢？吃饭去了。你怎么不去啊？我等你啊。等我啊？我等你跟我讲小贾电话里跟你说的内容。嗨，哎，怎么样？小贾怎么说？你猜猜周思月的妈妈姓什么？姓周啊。我这问题问的是不是有点无聊啊？他妈就是姓周，叫周玲。年轻的时候啊，特别漂亮。从长春的护校毕业以后，就去了福建，没几年就大着肚子回去了。这家里人怎么问，他什么也不说。再后来就是小贾说那情况。你这画什么呢？发散思维。我思考事情时喜欢用这种思考方式，比如说从怀疑到线索再到证据，这样会有助于我的思考程序。我猜测啊，这个周玲她年轻的时候应该是在福建做过护士，然后在机缘巧合之下认识了周思月的爸爸，而周思月的爸爸呢又贪图周玲年轻美貌，所以一来二去，周玲就被征服了。但是后来也不知道是出于什么原因，周玲就被抛弃了，又或者说是被分手了。然后他就一个人回到了老家。等孩子出生之后，事情也就变得更加糟糕，于是母子二人远走他乡，了无音讯。应该就是这么个情况，但那个年代当个单亲妈妈可太难了。小贾还有说其他消息吗？比如说他们在哪儿落脚过？这周玲啊，后来跟他们老家的人没联系了，而且那个时候不像现在有大数据，信息还是有点断层的。哎，咱俩去吃饭吧。你去吃吧，我没胃口。李一堂跟你怎么样了？把我拉黑了。有人吗？有人吗？喂，你是谁？怎么到我们家？你怎么就自己进来了？您好，那个我是外地来的，阿婆，我刚刚敲门了，看到没反应，我自己就推门进来了。那你什么事儿啊？你干什么？是这样的，我是来找人的，他给我的地址就是这儿，我只知道他的一个外号叫老 A， 您认识吗？什么老 A 的呀？我跟你说，这个地方几十年都是我一个老太婆住呢，
哪来什么老 A 的呀？你走错门了，你快出去吧，出去吧，你出去，你走错门了。不是阿婆，是这样的，您说您在这儿住了几十年了，那您的家人呢？哎，你这闺女咋这么说话呢？你还问这问那的，你是不是想做点坏事？你再不走，我要报警了。不是阿婆，您误会了，我不是坏人。这个呢是给您的辛苦费，我就是想跟您咨询点事情。啊，是这样啊？你想问什么事儿啊？您刚刚说您在这儿住了有几十年了，那具体是多少年啊？大概20年了。哦，我刚刚很冒昧的问了您的家人，我看您不太开心，我是冒犯到您了吗？他们都死了。对不起啊，阿婆，我不知道，对不起啊。你还有什么要问的？你赶紧问，我要忙着做饭去了。哦，是这样的，阿婆，那您这几十年都一直住在这个院子吗？您是房东？对呀，几十年都住在这儿呀。当时啊，我这租客都住满了。你别看现在这破烂样，那时候啊可热闹了呢。啊，那您认不认识一个租客叫钱天心？钱天心，不认识。您再仔细想想，她长得很漂亮。哦，当时是有个很漂亮，是厂花，但是我们不知道她叫什么名儿，只知道她叫阿欣。她这里住了不长时间，就走了。那她在这儿住的那段时间，有没有跟一些人有过交往？有啊，因为她很漂亮，所以经常有男人来找她，但不知道你说的是不是她。后来她就去港澳，什么去闯去了，发财去了。后来就不知道她的情况了，是死是活我也不知道了。那这些人里面有没有一个叫老 A 的？就我刚刚提到的那个，还有一个叫赵继凯，阿凯，赵继凯。没有啊，没听说过呢。不是，您再仔细想想，能回忆起来吗？你别看我这么大年纪了，可我是远近闻名、好记性的呢。谁家在我家接几个鸡蛋、几斤大米，我心里啊都清清楚楚的。所以你刚才跟我说这几个人，我不认识，我也不知道。你还有什么要问的？你赶紧问，我就要去做饭去啦。阿婆，您认不认识一个叫尹慧泉的人？尹慧泉？对，尹慧泉。慧泉啊，慧泉。哎呀，那你怎么不早说呀？慧泉我虽然不认识，但是之前那个租客啊，周莲他认识啊。他一天到晚疯疯癫癫的念那个慧泉的呢。他当时啊带个孩子在这儿打工，你没看那个孩子好可怜了，天天都毒打那孩子，可那孩子啊可一声不吭，哎呀可惨了呢。这么说，周玲是尹慧泉的女人，周思月是尹慧泉的孩子。阿婆，你有没有他们母子的联系方式啊？没有了，当时他们住到不到2年就搬走了。后来孩子跟我说，他妈妈呀，每到一个地方住不到2年，就换一个新的地方。后来我就不知道他们的消息了。阿婆，我拜托您再好好想想，有没有什么比较重要的片段，或者是说能够联系到他们的线索？哎呀，这来来往往的这么多人，我能记住就不错的了。我知道的都告诉你了，哪还有什么线索呀？你该问的也问了，我知道的呀都告诉你了。你这个钱没白花，你还有啥事啊？赶紧问，我真的要去做饭了。这样，阿婆，我呢会在这儿再住个1、2天。如果您到时候想到什么的话，随时给我打电话。到时候呢，这些就都是您的了。李义堂，
李律师啊？对。哦，好，那我就按这个名片联系你。好的，那我先走了。打扰您了，阿婆。好，哎，那你慢走。哎，好，慢走了。哎，钱天心，我们是江城市检察院的，今天依法对你。哎，行了，陈词滥调的我都快背下来了。哎，你说你们又不是机器人，能不能不要每次的开场白都一模一样啊？不是，怎么就你这么多事儿啊？按照规矩，我们都要把这些说清楚的。每一次对你进行审讯，都是全程录音录像的。看来你今天心情不太好啊。既然我们都已经是老熟人了，能免的也就免了。钱天心，你的案件马上就要宣判了，怎么样？紧张吗？紧张？都这个时候了，有什么好紧张的呀？不就一个字吗？死。果然是一个见过世面的人啊。该享受的我也已经享受了，也没什么遗憾了。嗨，无所谓。确实，我确实亲眼见过你的穷奢极欲，但你现在人都已经进来了。我本来还想劝你交代清楚赃款的去向，积极退赔，对你的量刑有好处。但我也看到你的态度了，你是个连死都不怕的人。那你还来问什么呢？因为我好奇呀，我好奇这钱对你来说真的就这么重要吗？你说你死了，这些钱你也带不走，而且你不可能拿去造福人类，唯一的结果就是外头的人帮你花，替你去享受这一切呀，对不对？你到底想说什么呀？你不是老 A， 钱没在你这儿。你们的诈骗体量、受害人的钱款金额都是巨大的天文数字。我帮你算了一下，除去你的挥霍，剩下的钱还是完全不成正比。钱天心，你可别告诉我你把这些钱都花完了啊，这可就太可笑了。拒不交代钱款去向，不认罪认罚，我都记好了。我处理过太多跟你情况类似的案件了，他们当中的一些头目确实是挥霍无度，抓到他们的时候，能够追回受害人的钱款根本就所剩无几。不过他们都是用在自己身上，要么就给了家人来改善生活，但到你这儿却恰恰相反。首先，你那个外国老公是个什么情况，你自己心里也应该很清楚。我们也通过当地的警方调查过了，他根本就没什么钱。其次，这些赃款无迹可寻，就算你把钱都花光了，不可能一点踪迹都没有。再者，你这态度明显就不对哈，哪会有人觉得自己活够了呢？最后，根据我们的调查分析，从胡德旺开始，你们的内部就出现了一些问题，说白了，就是目标不统一了，不然也不会出现法庭上的滑稽的一幕。钱天心，你真的不期望从轻处理、从宽处罚吗？安妮检察官，我已经是个阶下囚了。你是一个很有经验的老手，你知道这些违法所得不容易被追回，你笃定了所有的赃款分散之后，通过层层转移流向海外的账户，我们就拿你和你背后的高手没有一点办法，对吧？钱天心，这是你最后的机会，如果你拒不交代钱款去向，就不算是认罪认罚，而且还会影响你的量刑。话都说到这儿了，时至今日，你还是不愿意去交代资金的去向吗？你谁呀？你要干什么？你出去！
交了多少个男朋友了？差老子睡你一次啊！救命！救命！我到底做什么？住手！住手！林姐，你别过来！我告诉你，我家喊人了。吓唬谁呢？这么晚，谁还出来？这周围人见这事儿见多了。林姐，喊什么出去！林姐，干嘛？林姐，干嘛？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有人吗？救命啊！有人吗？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有人吗？救命啊！我对不起你，我对不起你。我已经没什么盼头了，你不一样。要不是我喝醉酒了，要不是我平时打扮得太招摇，你就不会被坏人盯上，你也不会变成这样了。一切都是命中注定的。微弱的烛火，闪烁的泪光，孤独的时候，悲伤不用紧张。如果失去方向，最怕去幻想，再远也不过是远方。淡水很失落，落下都冷了，这是一段被人遗忘的时光。曾经握的双手，就算换了形状，只要剩下一个跳动热血的心脏。暴风雨很漂亮，可以自由的疯狂，也许这更像是命运乐章。总有天会晴朗，会风轻云长，成为回忆之后去欣赏。淡水很失落，落下都冷了，这是一段被人遗忘的时光。曾经握的双手，就算换了形状，只要剩下一个跳动热血的心脏。暴风雨很漂亮，可以自由的疯狂，也许这更像是命运乐章。总有天会晴朗，会风轻云长，成为回忆之后去欣赏。